了门，关了窗，熄了灯，闭了眼。我觉得舍得，舍得，有舍才有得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你舍得，舍得，咱有舍才有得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对不对，家人们？我重新去培养，愿意跟我重新去培养，愿意跟我们一起努力奋斗的，对，从今往后一笔勾销。他们在说合同的事，告诉他们我不要了。咱们有骨气，好吧，家人们，咱不要了。因为我没办法跟你们讲述这两年来为了打造他们我付出了多少，我没办法跟你们讲，只是觉得很委屈，家人们。我觉得咱做人要有骨气。我可以带着我的团队东山再起。这两年我跟你们聊嘛，我跟你们讲，这两年我为了培养他们，多少次掏空了信用卡，到处去借米，为了培养他们。到现在事情发展成这样，我说实话，我啥都不想要了，家人们。为了他们，我为了给团队的这些员工发工资，为了撑起这个公司，我掏空了所有信用卡。所以说有些时候我不甘心，家人们，我不甘心。但是我今天突然想明白了，可能这些东西就不该属于我。对面的粉丝，你们去告诉他们吧，让他们找我拿合同，都给他们，都给他们。好不好？咱们以后也不要去骂他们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家的粉丝们，咱们也不要去骂对面，咱们不要去骂对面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们也不去给别人捣乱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答应我，能不能答应我，家人们？能不能答应我？说话算数。我说了，我给他们就会给他们。以前是我不甘心，因为我为了他们，我付出太多了，我为了打造他们，套光了信用卡。到处借了很多很多的债，我不甘心。但是现在想想，事情已经这样了，我不要了。以前是因为我不甘心，我觉得我为他们付出了这么多，没有得到好的回报。但是现在我想明白了，我不要了。来支持的家人们打个支持，让他们来找我拿，我给他们。
对，以前是我不舍得，现在我慢慢我觉得我应该舍得，我不想让我身边的人再受到伤害，我不想我的粉丝再挨骂。我不想永远在负能量里面坚持。不要了，家人们，不要了。我不要了，啥都不想要了，家人们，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重新开始，咱们一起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我投降了，对，我投降了，我投降了。以前是因为我不甘心，现在我啥都不想要了。你们对面的粉丝，你们跟他们说吧，来找我，来找我，把合同拿走。对，我相信我可以重新再来，家人们，相信我的家人们打个相信，我相信我可以重新再来，来相信的家人们打个相信。不用送礼物，感谢穿越，不用送礼物，感谢小爱，不用送礼物。让这个事情到此为止吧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们家所有的粉丝，咱也不要去骂他们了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我希望我的所有粉丝们不要去骂他们，就让这个事情到此为止吧，家人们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家的所有粉丝们不要去骂，好不好？咱们就当做好事了。我想我的家人们不要去骂，不要去怪他们，也不要去骂他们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我们就做好自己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你们也劝劝西西，包括咱家粉丝，可能现在不太理解。我相信你们慢慢就会理解我了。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我还有你们，对不对？我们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说话要算数，我答应给你们就会给你们，你们不要着急。
我说了给你们，我是一个有契约精神的人。从此，对，从此各走各的路，好吧，从此各走各的路。接下来这几天我会把合同都给他们，家人们，我会把合同都给他们，如果有时间多给家人们直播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，我希望你们能支持我，支持我的这个决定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，你们希望你们能支持我这个决定，我不想我的铁粉挨骂。因为我的铁粉都是正能量的人，我也不想再去卷入这个战争里面了，太累了，家人们，太累了，我不想跟他们玩心机，我也不想跟他们玩手段，太累了，家人们，太累了，没了就没了吧，家人们，没了就没了，是吧，家人们，投资失败，投资没了就没了。对不对，家人们？我不跟他们斗了。我说过，真情往往留不住，偏偏套路得人心。我扛不住了，家人们，扛不住了。我看到我身边的人受到伤害，说实话，都是因为这些事情。就当投资亏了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，就当投资亏掉了，咱们放下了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，咱们也不要去埋怨了，咱们也不要去为我打抱不平，咱们打一波放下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，咱们放下，从头再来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，我觉得不丢人。咱们打一波放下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，我觉得不丢人。接下来我会把合同都给他们。我今天说的，这不是冲动。我今天说的，我已经想好了，做好决定了。我做好决定，我不会再改变。可能咱家粉丝很多粉丝心疼我，但是我做好决定了，我会把合同给他们。我想找一批愿意跟着我的人一起创业。而不是为了用合同约束他们，这样太累了，家人们，你们觉得我这样做对不对？我希望的是别人心甘情愿愿意跟着咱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是别人心甘情愿愿意跟我们一起努力。这几年当老板的太难了，对不对？咱们直播间有没有当老板的？咱们直播间有没有当老板的？家人们，有没有做企业？有没有做老板？当老板的太难了，真的太难了。感谢小糯米。哎呀，这几年当老板太难了，真的太难了，家人们。
真的太难了。咱们家的所有粉丝们，家人们，咱们家所有粉丝们，不要去骂他们，我不想到时候还有那么多的矛盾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们家的所有粉丝们，不要为我去打抱不平，不要去骂他们，咱们不骂人。你们成为我的粉丝第一天开始，我就说咱家不骂人，好不好？我心甘情愿的，家人们，我心甘情愿把合同给他们，咱们不要去为我打抱不平，不要去骂他们，好不好？不要去骂他们，也不要为我打抱不平，我就当投资亏了，好不好？不要为我打抱不平，我不想到时候他们又骂咱家的粉丝，咱们就安安静静的优雅的退场。我经常说的一句话，咱们优雅退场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们不要去骂，咱们也不要去说什么，一切都是我心甘情愿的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好的，觉得好的家人们打个好字，我们优雅退场。亏了就亏了，不要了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们啥都不要了，重新再来。对，合同给他们，咱要有骨气。来支持的家人们打个支持，过几天我也去把那几个官司撤诉了，家人们，过两天我也去把那些官司撤诉了，亏了就亏了吧，家人们，放下，我真的我不想再跟他们恩恩怨怨，不想要了。对，我们重新开始。我希望家人们，我希望家人们支持我今晚的决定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我希望我的家人们能支持我今晚的决定。希望你能说话算话，我说话算话，我说话算话，我说会给你们就给你们，你们不用等，不着急，就这两天我会给你们。哎呀，不起诉了，太累了，家人们，太累了。就像两个人结了婚，心没在一块儿了，早晚都会离的。没有必要那么累的坚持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
既然他们要走，咱就成全他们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们就成全他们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成全他们，这几百万我亏得起，家人们。今天我在直播间讲，这几百万我亏得起。好了，家人们，咱没点关注的点点关注吧，家人们，没点关注点点关注。这几天我会把所有的合同该给他们给他们，他们要离开的就离开，我不会勉强，也不会强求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们没点关注点点关注，他们要走的就走，我接下来我把这些事情处理好，我不参与了，放下了，家人们。对，米没了咱再挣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朋友没了咱再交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我把合同给他们，我退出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们钱没了咱们再挣，对，朋友没了咱们再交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不管不管阿紫的合同也好，还是谁的合同也好，我都给他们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都给他们吧。我就当我投资失败了，没关系的。对，我今天跟西西说了，我说退一步，海阔天空。给他们吧。这是我的决定啊，家人们，我已经决定好了，我已经决定好了，接下来我都会给他们一个一个的都给他们，放过他们吧。所有恩恩怨怨就到此为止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如果有对面的粉丝，你们就告诉他们，让他们来找我拿，给他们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如果有对面的粉丝，你们就告诉他们吧，合同我给，不跟他们斗了。不跟他们玩了，也不跟他们斗了。我说到做到，咱直播间这么多人作证，我说到做到，给他们。不跟他们斗了，太累了。我看到我身边的人受到伤害，我不忍心，家人们。哪怕我投资失败了又能怎么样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感谢感谢，不用送礼物，家人们，我今天就想跟你们聊聊我心里面的真心话。我不知道你们支不支持，家人们。
不支持，给他们吧，咱们重新再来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给他们吧。有些东西他就这样，既然他们、啊、对不对，我能让他们火，家人们，我能让他们火，那是缘分，他们要离开说明缘分尽了，我成全他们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们家的粉丝成全他们吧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能一起合作是缘分，他们要离开说明缘分结束了，我成全他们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我带着咱们家的粉丝寻找啊正能量的，交正能量的朋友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们重新去认识干净的圈子，交正能量的朋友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咱们也不去争了，不去斗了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